火车，让爱做梦的孩子勇于追梦。我们相信梦想就在下一站的捷运出口。每一班列车都装载了许多人的故事，关于成长的，关于爱恋的，关于亲情的。欢迎搭乘张曼娟的幸福号列车，列车长张曼娟和您一同分享幸福的时刻。有时候我们以为我们去到的是一个我们曾经熟悉的地方，可是等到我们真的到了那里，才发现原来还是很陌生的。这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呢？你所搭乘的是第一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是列车长张曼娟。我们听到的是王芷蕾所演唱的《我会在你熟悉的地方》。我刚刚结束了一场在曾经熟悉的地方呢再度重游的经验啊。那因为我之前在中国大陆出版过书嘛，所以就有一些版税啊，那我们大概就都把它存在大陆，想说这样子如果要去旅游啊或者是去探亲的时候就很方便啊，不用每次都要汇兑啊，这样子就会有一些损失嘛，所以我们就把它存在那里了。那结果呢，就经历了这将近四年来，差不多就是四年这么长久的疫情的隔阂之后呢，连我的台胞证都要到期了。那你台胞证一旦到期的话，其实你就没有办法再使用你的账户里面的钱了，这个也是挺麻烦的事情哦。所以呢，就决定说趁着这个时候呢，就去一趟上海啊，顺便去探探亲，然后也去处理一下自己的账户的问题。那我们到了上海的时候，我就选择了住在自己最熟悉的淮海路上，因为从第一次去上海自助旅行开始就住在淮海路，后来每一次都住在淮海路，从我住的地方呢过个马路走到新天地广场，那个时间呢也大概就是个七八分钟的样子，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适合散步的地方。那新天地广场呢也是我觉得很好玩的地方，就它每次都会有一些很特别的装置艺术啦，或者是有些很奇特的橱窗啊什么的，所以就这样来来回回的也走了十几将近二十年的时间了吧。那么这一次我去到了淮海中路去住的时候，我有一个很明确的感受，就是天一黑人就没了。好，其实他们天气还不算太冷，晚上大概低温也有个
七八度吧，那高温平常出太阳的时候有二十度左右，其实是很舒适宜人的。而且我们去的时候，上海的空污状况并没有很严重，也蛮适合散步的。可是从旅馆的窗户望下去，淮海中路到了天黑以后就变得如此萧条，这是我这二十年的上海经验里面所不曾拥有的。我想有可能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吧。就像我们走到了很多地方，都发现很多的店啊都关门了，或者是在招租了啊，就都不见了。那这些就表示说，上海的经济不是上海，而是中国的经济，其实真的是不太景气的哦。那接下来我们又从上海呢，就去了一个叫做唐山的地方。唐山呢，其实是我的大姑他们一家人住在那里的地方。他们从丰润老家出来之后呢，我大姑就嫁给了一个唐山人，就是我的大姑丈。这些大姑啊、大姑丈啊，当然都是我从来没有见过的，因为他们后来留在了唐山，而我父亲就跟着军队来到了台湾嘛。两边通信之后呢，确定可以返乡，我才陪着父母亲一起返乡。但是在我少女时代，唐山就发生了一次惊天动地的大巨变，就叫做唐山大地震。那唐山大地震呢，后来也曾经被开拍成为了电影，也是一部很震撼人心的电影啊。那在唐山大地震的灾难之中，当时有超过200,000的人在这一场灾难之中罹难了。那这个罹难的人里面就包括了我的很多亲戚啊，像是我的大姑，还有大姑的几个儿子。那大姑的长媳就是她最大的儿子的媳妇啊，在那场战争中失去了婆婆，失去了丈夫，然后她自己非常非常严重的受伤，曾经有段时间是被当成了尸体一样的丢在尸体堆里面，可能要等待着被运去火化之类的。她的父亲在震后还从乡下来过来找他们，还去看到了她的尸体，刮胡尸体，然后还认尸说，对，这是我女儿没有错，但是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所以就交给国家处理。于是他又继续被放在那里。大概一天之后吧，有人来清运这些尸体的时候呢，把他往卡车上搬，突然发现哎，他还会动。他们就说哎，他会动了，不能烧，又把他从卡车上面搬下来，又丢到另外一边，跟尸体分开的那一边，他又继续躺在马路上。我觉得真的很夸张。然后又过了一段时间，又有人来，可能发现他还有生命迹象，他跟他说不要担心，我们来救你了。他说这是他听到的最后的几句话，然后他就失去知觉了。他觉得他好像不断的坐在车上，然后他好像 到了某些医院又被搬下来，然后医院又说哎呀，我们这里的伤患都已经满了，没法治了，你再去别的地方。于是他们又把他搬上车，反正就这样上上下下，上上下下。他说等到他真正清醒的时候是在内蒙古的医院里面，就说那一路上的医院全部都已经没办法再收治伤患了。他在内蒙古醒来的时候，他发现他的身体的那个骨头有很多地方断裂，然后他半张脸是被砸到凹陷的，然后有一只眼睛也失明，腿被砸断了，胸骨也断裂，那完全没有办法动。他就躺在内蒙古的医院里面，非常积极的接受救治，因为他一直在想他还有两个儿子，他想说我的儿子说不定还在，我不能就这样，我不能就这样死去了。那后来呢，好不容易大概过了半年吧，他终于慢慢好起来，倒没有说完全康复了，他可以下床走。他就跟他们说他要再回唐山老家去看看他还有没有亲人活着。在那个其实通讯非常不发达的时刻，大家很多人那种九死一生，就可能家里九个人死了只活了一个，你真的不知道到底家里的状况怎么样。于是他就又展开了一段漫长的旅程，从内蒙古回到唐山。那他其实是有两个儿子，在地震发生的那一两天他们是靠着偷偷跑进别人家里面去偷东西吃来维生的。
因为那个时候呢，唐山的秩序非常的混乱啊，然后那个军队介入就说，绝对不可以去偷拿别人的东西，如果你偷拿别人的东西抓到的话，就会把你绑起来，就绑在树上，活活把你绑死。因为那个时候是七月啊，非常非常的热，不给你吃的，不给你水，然后让你在大太阳底下曝晒。他们小孩们就说，都记得那些被绑在那里的人，因为横竖都是要死嘛，所以还是会有人愿意去尝试。我记得我的那个小侄儿就跟我说，他哥哥比较顽皮，他哥哥就跑到别人家里面去偷东西，到最后没有东西可以偷了，偷什么呢？就偷牙膏，他们就吃牙膏，觉得好像吃了牙膏也还能活下去的感觉。直到他说过了半年以后呢，他就住在外公外婆家嘛，直到半年以后有一天，他说他跟小朋友在门口玩，然后他突然之间抬起头来，就看到村子口有一个一拐一拐瘸着脚的女人的样子正朝他们走过来。他说他突然之间站起来，就觉得整个血都涌上来。那时候他也才大概七八岁，五六岁七八岁的样子，可能还更小一点。他说他突然之间就觉得这个面目全非身形大变的人就是他的母亲，他就用力朝他的母亲奔去。每次听到这样子的故事，我都觉得哇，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惨绝人寰呢？对，然后多年之后我们再度回去唐山，之前去过二十几年后再回去看唐山，现在变成俨然一个工业城，非常冷非常干，而很多很多的往事呢就好像都被晒干了一样，好像连眼泪也都被晒干了，所幸看到他们还是继续好好的在生活着，养儿育女，拥有了新的生命与新的希望，感觉还是蛮感动的。我们来听到这首歌是吕建中、陈嘉桦所演唱的《老友记》。飞行，一起长大的你，始终不变你的关心。时间在唤醒，年少的约定，初心都还捧在手心。来不及更新，最近的动静，偏爱无恙的你，随便一句就能。传的是第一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是列车长张曼娟。那么今天呢，我们又看到了我们的这位来宾，是大家都很熟悉的老朋友，他是天下杂志微笑台湾的总监李佩书啊。我觉得每次看到佩书呢，我们就会清楚的感觉到一个时序的转变。是的，秋季号的微笑台湾封面故事《海岸村漫日指南》啊，那就是我们今天呢要跟大家一块介绍的。因为其实我觉得台湾的冬天其实也没有那么冬，其实还蛮秋的，所以我觉得这一期的故事呢可以让我们大家来慢慢的品尝一下它的海派生活的好滋味。 Hello 佩书好。曼娟老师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是，我今天看到你我反而觉得有一点冬天的感觉，因为你穿了一件很好看的驼色的大衣啊。对，我觉得佩书走进来好像为我们带来了一点点温暖的冬天的味道。但是海岸村
慢日指南，这个其实跟我觉得跟以前我们所看到的那种做海岸的，或者是做一些渔村的那种感觉又不太一样，对不对？你们想要从这个主题里面表现出什么样子的意义或是内容呢？过去我们好像都对于要去渔村玩，就大概就那样。你会觉得就是那样，就可能说看看海啊，然后吃个海产啊，对，然后就结束了。但是后来发现说，这几年我们微笑台湾在跑全台湾各地之后，就发现有一些累积。那包括前阵子我印象中韩剧《海岸村恰恰恰》，然后你就会觉得哇，人家那个好美的小渔村的感觉，可以在那边散步谈恋爱。那台湾有没有这样的地方？其实是有的，很多的。然后为什么我后来会选择在秋天出？大家要想说，海岸村或者是小渔村应该是夏天去最漂亮，蓝天白云大海。但是大家不知道，吃海鲜秋冬的季节，海鲜其实是非常好吃的。我知道，每到秋天就一定要跟好朋友们去龟吼吃螃蟹，万里蟹、超级的好吃。我一定要跟曼娟老师分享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就是我们之前去那个澎湖，我真的是在不知道12月还是1月的时候去，东北季风的澎湖根本就是一个轻度还是中度台风的这种概念，对，没错。然后他开车门啊，大家一定要提醒听众朋友，如果有机会在冬天去到澎湖，一定要两段式开门，就是你要先开一点点，然后 hold 住，再慢慢推开。因为大部分不知道人去到那边，如果坐计程车，就是想说哦，那就是开门，对，那整个扇门会被吹走，没错，你要赔钱。然后好凶猛，真的很可怕。然后你知道我那一次去跟回来，那个风都很大。然后回来的时候，我在飞机上面坐了一个小时，因为他可能要判断说什么时候适合起飞，然后那个都一直在震动，机身一直在震动。然后呢，我就听到还有人还没有起飞的那个乘客就吐了，还没有起飞就被晃就吐了，晃到吐是不是。对，所以你知道澎湖在地人一直听到我说要推动那个澎湖的淡季旅行，就一直笑我。可是老实说，我觉得那一次的经验让我非常的难忘。你是说吐了吗？难忘的点在于这样的澎湖其实是我们没有看过，我们永远就是花火节很漂亮，蓝天白云的时候去，但是可能不知道说澎湖人他们生活在那边的人一年四季的变化是这么大的，他们要有就是心脏要有多大颗，就是心理的那个心态要有多坚强才能够在那边生活下去。对啊，没错啊，因为像我们年轻的时候去澎湖玩我们会去的时间跟季节差不多，就是春天以后的季节，然后大概到9月，大家都说9月以后就不要再去澎湖了，因为觉得澎湖那里除了风以外还有冷什么都没有，对不对？但是你们有特别去介绍到澎湖的什么值得在你所说的这个淡季的季节去走一走的吗？我觉得吃货跟饕客一定要在冬天的时候去澎湖，因为你其实因为我觉得是不同的客群啊。如果你真的很喜欢海上活动的话，那当然是夏天去没有问题，但是冬天它就是可以吃到澎湖一年四季里面最好最顶级的海产，而且它可以完全不用排队，因为没人嘛。对啊，没有人啊，没有人跟你抢，然后你就吃到的是最新鲜的，然后就一家下一家这样子安排，然后你还可以酒吧冲浪哇，各式各样，然后甚至就是那边还有很多年轻人在做很多很有意思的事。然后我那时候去的时候，像比如说去敲鱼竿，他们有一些室内的 DIY， 那或者是说我那时候有去拜访离岛出走，他们在告诉我说他们在修复一个鱼灶。鱼灶它是以前很靠近海边石户，那鱼货收上来之后就太多了嘛，有时候卖不完，他就赶快处理，趁新鲜处理，就直接煮，用海水去煮它，然后呢晒干就直接装箱。然后他就是讲说，那个站在灶前面看鱼熟了没的这个妇女，通常地位是最高的，因为他要看得懂那个火势，对，要看得懂火候，经验要很丰富的，对，然后要知道那个鱼什么时候好啊，然后那时候煮出来的时候就会有那个甘汁，咸咸的汁，那时候是他们澎湖人小时候最童年难忘的回忆，就是直接浇崩吃哇，听起来吃很好，海鲜精华。 对，你们这有写到说澎湖是海边的大厨房，这可以理解鱼灶刚才也解释了，什么叫做百家溪，这个字念溪吗？它的那个
台语好像念鬼鬼，左边是一个肉字部，就像月亮一样，右边是一个溪水的溪的右边。对，他的意思就是说用新鲜的鱼下去，直接是新腌制，用盐去腌制。嗯，我觉得有点类似像我们吃那个原住民的那个喜酪。嗯，但是喜酪它是腌那个生猪肉，但是海边嘛，靠海吃海，它腌的可能就是小鱼啊、螃蟹啊，甚至是猪螺。嗯，然后那个鱼鬼的味道，它其实是拿来做料理，是还蛮适合的，拿来当类似鱼露这样子的方式，对不对？但是他们老人家很喜欢拿来配稀饭，还有咸花生一起吃。哦，了解，好。所以这些都是我们真的以前没有听过的。对啊，真的没听过。然后那时候就发现说，其实每个小渔村，我们台湾虽然很小，但每个小渔村它的可能渔法不一样，然后它的饮食文化也不一样，甚至它的风景也不一样。我记得我去澎湖的时候，当然不是冬天了，我去澎湖的时候吃过一款我觉得超好吃，它是把那个蚝，不是特别大的，就是比较中小型的蚝，它把它挖出来之后呢，它是生的，但是呢它跟那个芥末拌在一起，也是非常非常的好吃。对，所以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以前在本岛比较不会吃到的，也比较没有经历过的一些饮食的经验嘛，哈。所以呢，佩叔的推荐，我们如果是吃货的话，冬天去，在秋冬的时候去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哈。好，那再来呢，我们就要来讲讲花莲了。因为花莲呢，可能就是算是我比较熟悉的地方。我曾经在夏天的时候去花莲搭那个赏金豚的船，然后出海去，那觉得很开心，因为我们那一次是很荣幸可以由那个海洋作家廖鸿基老师来为我们讲。可能是因为那一次是有廖老师在船上吧，所以我们也看到了很多很多的海豚，那是不同的品种的海豚，直到大家都吐了。哎呀，今天为什么一直讲吐这件事？因为那个海浪还是，对，但是天还没有亮哦，大概3点多我们就要起来先去讲习。然后上船，也是天还没有亮就要上船，然后等到太阳真的出来了，大概差不多7点钟8点不到我们就回到港边，也是非常特别的。等一下呢，我们再请那个佩叔来跟我们聊聊，如果在花莲的话呢，它的秋冬，因为我刚刚讲的是夏天，秋冬又有什么特别值得我们一块来参与的活动呢？我们待会再聊。的早上，天气真晴朗，太阳又够大，晒得波有路好烫。我最爱的鸭肉饭今天没有开，觉得很火大，来杯青草茶。你忽然间说可不可以去海边，觉得有点想念。我看见你的双眼全都是海的画面。我忽然间有一个全新的发现，当你经过身边，我闻到海的味道，原来你住海边。我现在听到的这首歌是由黄玠所演唱的《海边情歌》，而我们今天跟大家一块分享的呢，就是《天下》杂志《微笑台湾》季刊哈秋季号的封面故事是《海岸村漫日指南》。那以前呢，我们大家对于比方说海港啊这些村落的感受，就是哪一家的海鲜特别好吃哦，哪一家可以一边吃海鲜一边看海景。OK， 吃完海鲜大家就赶快打包走人，好像没有人想说要在那里多多的盘桓一下。尤其是到了秋天的时候，你会认为说，哎呀，应该是最好的季节，海边最好的季节都已经过去，还有什么好看的呢？还是赶快收拾一下去别的地方玩吧。所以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的就是微笑
到台湾的总监李佩书，佩书就要来为我们提供一种不同的观点跟感受。我们刚刚讲到的是花莲，对，花莲我觉得它很特别，因为我们在里面有跟国海院合作，那国海院就提出一个研究，他把台湾的海岸聚落分成了几个类型，可能最小的这样是生产型的渔村，它可能就像是一个小小的渔村，它只要靠捕捞为主就好。但是如果以这个我们讲花莲的话，它是主题型，主题型的意思是说什么样种类的渔村都有，都在那边，都聚集在那边，所以你可以一次看到。然后我觉得最棒的是它的赏金很有名，这个多罗满就是刚刚老师谈到的跟这个黑潮海洋基金会的合作。对，因为一般我们都觉得说哦，赏金豚就是开着船我们去追逐鲸鱼或者是海豚去看他们就是可能生活的地方，但是这个多罗满完全不一样，它是以海洋教育出发。那当初其实就是廖鸿基老师跟这个多罗满的老板他们共同创立的。那我觉得很有趣，那个多罗满的老板真的完全只是为了要 support 他好朋友廖老师的梦想，就是要让海洋恢复他原本的这样的一个生机蓬勃的状态。所以他们下开的那个船班啊，然后各式各样都是跟海洋教育有关的，有时候甚至多达5个小时啊！对，就是譬如说，像是拜访太平洋抹香鲸的拍计划，这个就是5个小时以上的这个研究型的航班，但是真的是一位难求。我们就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台湾在发展观光跟旅游，到了现在这个阶段，已经越来越多人希望朝知识型的旅行对去走了，就不会再满足于只是走马看花或者是拍照打卡，他们想要知道他们走过的地方到底有哪些故事，那甚至透过这一些比较知识型的可以去回馈到自己生活中的一些丰富自己的人生吧。没错。好，那所以他们除了夏天之外，在秋天他们也会有这些船班是不是？对，还是要看那个浪况，因为他们真的就是非常吃天气的，真的真的，我们连夏天有时候都会对都会浪好大，所以我觉得这个季节性这样子也好，等于是说让这些鲸豚也有机会休息、对，是的。好，那既然已经来到了东部了，那我们就从东部一路向北好了，好吧？那以前我也曾经跟朋友搭过火车去苏澳吃海鲜，讲到这里我就觉得我真的不是一个知识性的旅游。不会，我们以前都是这样。我真的是一个吃货，慢慢走向知识型。我真的是一个吃货型的旅人，就是为了要吃海鲜，特别去到苏澳。那时候我的感觉就是，苏澳也是一个很多人会开车啊，或者是骑车去那边吃海鲜的地方。可是我真的很坦白说，那里除了吃海鲜以外呢，不知道做什么。对，对，没错耶，因为以前我也是，就是去南方澳，就觉得哇，这个渔港很特别，然后去吃个海鲜就离开了。对，那这也是这一次做了这些报道才发现说，哎，原来它真的很不一样。包括呢，它今年2023年是它建港百年的日子，就是100年前就有了这样的一个港口。然后在中间最繁华热闹的时候，包括可能连北方澳的人、澎湖的这些渔民都来这边讨生活。哦，是哦，对，因为这边的渔获量实在是太好了，尤其是青鱼。青鱼是不是还可以外销日本？没错没错，日本人很爱青鱼啊。对啊，所以那时候就是真的是一阵的辉煌。所以包括我们去到那个妈祖庙，它有一个叫做金妈祖，就是用黄金打造妈祖，然后还有一个玉妈祖，都在我们的这个那个南天宫里面，就可以知道说哇，当初的渔民就是赚了很多钱，他想要奉献，所以才有这样的一个哇神迹。所以如果我们现在去到那边的话，也是可以去参观这些庙宇，啊，对不对？对，没错。然后我们可以讲一下说，他其实在里面我们有介绍到一个叫做苏澳海派生活，这个明年大家可以预约特别去。这是什么？它是一个在地的旅行社。但是他很好玩，这个老板呢，我们都叫他雷哥，雷振洲。那他当初是为了照顾爸爸才回到家乡的，他之前也是在台北做旅行业的。那他回到家乡之后呢，就开冰店啊，原本要接爸爸的冰店，然后后来就想说，收了就去做那个网咖。那但是
接着后来，那边就是越来越人越来越少，是说真的人越来越少。他就想说，那他可以做些什么？后来就觉得他还是做本业好了。那一开始他开始在做这个潜水的时候，也是没有人，那真的是撑过了这几年，然后包括疫情，接下来他就找到一条自己的路，他可能带大家去潜水，然后找这个苏澳沿路沿海岸的这些秘境，像包括豆腐峡那边，他会带大家去浮潜。他说那边有非常多的珊瑚礁，哦，那过去很美，是不是？对，过去我们去那边可能不会用这样的方式去看这个地方，然后像包括他还会再带大家去比较远一点的地方做 SUP，或者是做这个独木舟，都可以用海上然后看台湾的方式去欣赏苏澳的美景。所以它叫做海派生活。对，它就叫海派生活，是很热门的，是不是？对。OK， 好，这个是苏澳的部分。好，那我们再一路往北走，我们会走到哪里呢？要来去金山看看吗？那是一定要的。金山给我们的感觉也是一个很老旧的地方。大家对金山的感受可能就是，哦，吃什么呢？吃一点地瓜吗？金山的地瓜，然后去老街吃庙口吃鸭肉啊，对，鸭肉就是这样了，没有更新的想法。赶快，我们今天要来那个推翻一下大家的印象。对呀，因为金山它很有趣的是，它有山又有海，然后最近去最好，为什么？因为可以泡汤，金山有温泉。走那个阳金公路是吗？对，可以走阳明山到金山吗？对，曼君老师讲到一个关键，就是阳金，对，然后跟淡金，有没有发现都有金？有，就它其实就是一个交通枢纽，过去是一个很重要的交通枢纽，所以金山以前这样的一个黄港的渔港，他们会把鱼抓上来之后呢，怎么样就挑着鱼。然后呢，走鱼路古道，我听过鱼路古道，对，然后就来到我们台北卖鱼货。以前的人的生活是这样子的，是，我觉得相当有趣。那回到现在来讲，现在有几件事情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是大家可以先记得，因为现在没有，因为季节关系下没有。第一个是过了这个妈祖生日之后，大概就是农历三月的时候，国历大概四月的时候，可以赶快去报名富集268的那个海上的蹦会。什么叫做蹦会啊？它是一个非常古老的传统的抓鱼的方法。跟火有关。对，但是它不是真的火，它是用那种打火石，然后用化学的方式，然后就会形成一个很大的亮光跟很大的声响。是，但其实并不是炸药，它只是有亮光跟声音而已。然后那时候趋光性的青鳞鱼就会跳起来，然后他们会在海上抓这个青鳞鱼。所以其实是非常古老而永续的渔法。那现在其实只剩下富集268他一个年轻的火长在做这样的传承，所以到了这个时间点到的时候，他就会在晚上的时候带大家上船，然后一起去体验这个蹦会啊的渔法。这个也是一种很古老的传统的渔法。 对， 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金山的，然后夜晚的金山也是很美的，对吗？对啊，夜晚金山好漂亮哦，而且很安静。然后那时候白天的话呢，就可以去刚刚讲的挖地瓜，对，然后去控头油，对，一定要来去那个汪汪地瓜园。他会告诉你，我觉得他们做的不是只是单纯的挖地瓜跟控头油，他会做一系列的食农教育，所以我觉得带小朋友啊，其实大人去也觉得很好玩。而且现在连我都没有控头油过，然后就是逮把怂，没有地方可以控头油。应该是我们这个年纪小的时候才会有这种经验。但是我在乡下，对，可是就很向往，因为妈妈就是说，小时候就是把它那个火先烧热，然后呢把那个地瓜、鸡蛋啊，甚至烤鸡啊，就烤鸡，对对对，然后就把它推倒，就会让它在里面闷，在里面闷，对，然后大家就去玩，玩回来之后就是挖出来可以吃，对。好的，来，我们先听首歌，待会儿再继续聊。我们要听到这首歌是张震岳所演唱的《我家门前有大海》。想去看一看，我家对面是蔚蓝的太平洋，一只海平线升起红红的太阳，走过一回一辈子不会忘，带你到我的家乡。
想去看一看，我家后面是雪白的玉山，像是洒满了颗颗璀璨的星空，祖国一宿你就不想走，我的兄弟热情好友，我的姑娘你别想我，我的家乡充满爱和珍重，下次再来我为你倒酒。想去看一看，我家对面是蔚蓝的太平洋，你是海平线升起红红的太阳，走过一回一辈子不会忘，带你到我的家乡去看一你所搭乘的是第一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是列车长张曼娟。此刻拿在我手上的这本书呢，是天下杂志微笑台湾的季刊啊，还是秋季号的。那封面故事叫做《海岸村漫日指南》哦，其实就是告诉我们，除了夏天以外，秋日的海岸也很美，也有很多你可能想都没想过的可以参与的一些渔村的活动啊。那今天来到我们幸福号列车的呢，就是我们微笑台湾的总监李佩书。那佩书，我们从这个这本杂志的故事的就是主题来看的话呢，它的第一篇啊，最让人印象深刻的应该就是在台南，在台南这里呢是虱目鱼的故乡，所以我的台南朋友没有一个人是不爱吃虱目鱼的，大家都好爱虱目鱼，而且他们只要出了台南就不吃虱目鱼，没错，他们觉得只有他们的虱目鱼做的最好吃，对对对。但是大家听完今天这一集，可能也会觉得，他可能讲的是真的，真的是对。因为我们现在就带大家来到台南的七股，对，就是号称虱目鱼乡，就是养殖虱目鱼最多的地方。但是七股为什么养殖业会这么样的有名跟发达？但是一般大家来讲，在讲那个养殖渔业的时候，都会有一点污名化它，或者对它有点不好的印象，因为可能都会联想到说，是不是要抽地下水，然后会造成地层下陷啊等等之类，因为过去的这样的新闻很多。但是七股完全不是这样一个地方，它比较特别的是它抽不到地下水，它没有地下水可以抽，它没有地下水，对，那它怎么办？它其实就是饮用海水，饮用海水，对。所以其实从那个日本时代开始，他们就有这个大槽沟，然后可以引台湾海峡海水直接进到里面，然后可以做养殖，所以这边就可以想象渔产都是用海水养大的，所以吃起来就跟一般的养殖业又不太一样。对，不过比较辛苦的是，大家知道，如果是淡水养殖的话，其实不管是鱼啊，或者是其他的海产，它其实长得都比较快。对，可能譬如说，养两个月就长三五公斤了。哦，真的吗？对，可是如果是海水养殖的话，可能要养到半年，慢慢的四个月或半年，慢慢的长。对，要慢慢的长。但是也因此，它的肉质就比较好吃啊。那我们今天会想要特别介绍大家来到这个地方，第一个是它可能也稍微比较不受冬天这样的一个气候的影响，然后再来就是他们这边组成了一个叫做七股渔乡一群年轻人，然后七股渔乡是由两个女生所创办的品牌，那这个品牌呢，应该说这两个年轻人原本都是待在那个实验室里面写论文的，他们是在做这个城乡的研究发展研究的，那他们的研究都会再直接送到执行单位里面去做落实。不过他后来就在一次的这个黑面琵鹭的研究走到了七股这个地方，他就很想知道说，他做了这些纸上谈兵的东西，到底有没有办法真的在地做实践，然后真的实践之后可以有什么样的成果，于是他就干脆自己出来创业，走出实验室。对，真的。然后呢，他到了在地之后就开始找到很多年轻的伙伴，这也是让我这次去很感动的一点，因为我们都会很担心说，我们来到农村渔村，如果只是他老人家的话，这个地方会很辛苦。
对，然后他们真的想做什么也没有力气。但是有了年轻人之后就开始比较不一样，所以那次的渔村体验我自己很喜欢，因为就真的很干净，然后什么东西都弄得也很有美感，你不会觉得说你来到一个要很处处很小心翼翼的地方，就可以放心的去做这样的一日渔工的体验。嗯，那一日渔工是在做什么呢？他其实因为他们的这样的一个 team 有养鹅啊的，然后有养丝木鱼的，然后有做生态养殖的，所以他开了很多种不同的一日渔工的体验，可以依照你的想要体验的方向来去做挑选。那我那次去呢，我就去体验鹅啊，他就告诉我说，他就带我去做那个竹筏，然后那个竹筏坐上去之后，你要穿救生衣，他就开出去，很像开往海边这样开过去，然后到了那个科棚的时候，他就告诉你说，你去拿拿看那个鹅啊，因为要收成嘛，就知道说那个鹅啊拉起来有多重，非常重，对不 对， 对，因为它那个壳感觉应该跟石头差不多坚硬，对，没错，然后他就会跟你讲说那个科苗啊其实都是天生天养的，所以他是要把这个科壳再重新回收起来，再去把它串一串之后挂回去，它就可以生了，对，它就开始生了。哇，怎么这么厉害？对，然后哪一面啊，要怎么摆啊，他都会教你，然后现场还会直接剖开一个给你吃。那你有自己去剖过吗？没有，应该很难，对不对？很难，因为那时候后来上岸之后有试着剖，真的很难，因为你要抓到那个美感，就是它可能缝隙的地方啊，然后怎么把它撬开。因为它那个壳不但坚硬，而且很锐利。对，如果没有弄好，可能会割破你的手。所以都要戴那个布很厚的手套。然后那一次他还跟我讲说，端午节的时候他们有办一个包龙粽划龙舟的活动，我觉得也很有意思。他们的那个包龙粽就是包那个龙胆石斑在肉粽里面，哇，就是现包，然后当场可以蒸来吃，你就可以吃到哇，那个龙胆石斑粽感觉很豪奢呢。对啊，然后他们的那个因为养殖鱼池很大，然后又有一个那个大槽沟，所以他们办了这个划龙舟，但是不是真的龙舟，他们是用一艘一艘小小的扇板船，然后呢每个人拿那个阿嬷在扫地的那个竹扫把对，然后在那边比谁划得快我觉得其实是让渔村很有活力的一个活动，所以阿公阿嬷都很喜欢他们来这边一起玩，所以真的一个已经老化的渔村或者是老化的村落真的非常非常的需要年轻人。对，而且你知道他在那边，我看到了那些品牌啊，有一些就真的是，比如说二代三代回来接班，他们小时候就是帮忙一起去养鹅啊的，然后长大回来帮家里面的事业。那有一些呢，养鱼的，他原本是可能是其他地方人，但是他在屏科大就是念水产养殖，那他想要找一个可以实践他友善养殖的地方，他首先就找到了七股这个地方。那还有一个是曾经参加过这个七股渔乡的一日渔工体验之后就爱上这个地方，所以他就从台南其他地方搬过来然后就整理了一个三合院叫做灰团，然后他就愿意用这样子一个预约，然后他大家可以来到三合院这边吃在地食材的餐点跟料理。OK， 这就是你所说的行动厨房。 对， 对不对？好，然后他们也会用一些很特别的方式，比方说用那个腌蒜来表现西式的薯泥，对，这一类的，或者是采集那个滨海植物来熬青草茶，我说什么可以吗？可以，我后来才发现说，青草茶其实可以有很多口味。对，所以这个所谓的七谷味就此形成，对不对？就是大家都为这个地方做出了一些创意的贡献，然后就让这个地方就变得非常的有趣。最后还有一点时间，我还是要拉回我自己很喜欢的马岗这个地方。因为马岗这里的猫呢，就是我跟它有一点点小小的关联，就是我曾经住养，所以我就觉得哇，那你走到那边，因为常常我们会看到那个日本的一些海岸边的渔村会有很多的猫，对，那些猫其实就是自生自养，也不是啦，就是当地的人合着来养它们，而且有很多的那种小鱼小虾，对，他们自己就可以吃饱，吃的超好的，对，没错。那其实马岗这个地方这几年来，我觉得它才开始被大家所广为熟悉啊。那它的猫当然是一个很大的卖点。那马岗，我之前大概几年前疫情之前我去的时候，我的感受是那里有很多看似荒废的房舍，所以呢，杂草丛生，就很适合猫在那里住。但是对于观光客来讲，那里有什么特别值得大家一起去体会的呢？我觉得那个马岗，然后它的隔壁就是卯澳，
这两个小渔村真的是让我觉得哇，原来台湾还有这样一个地方，而且是在台湾本岛。对呀、对，因为我们一般看到那个小渔村，如果是房屋是要用这个石头盖的，可能就是在澎湖啊比较多，但是在这个马钢，它的房子就是用石头盖的，因为东北季风一来。你知道就是三只小猪的故事，只有石头盖的房子可以屹立不摇，真的。对，而且呢不会有壁癌啊，这真的是在地居民跟我讲的。我觉得哇，这个好有意思哦。然后他们那边还有我们常常讲说啊，那个海女的文化这边都还继续在传承当中，所以来到这边的话，夏天他们就会让你跟海女阿嬷一起去做采集，那甚至可以下水看看。然后现在有一群年轻人在这边做一些算是扰动吧，跟社区这边有一些展览。那他们也不是说哦一定要做观光什么的，而是很希望可以试图保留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石头屋的建筑群。因为其实前几年的时候曾经有不知道是建商还是企业把那一块地已经买下来，想要重新整地，然后把它盖成可能比如说海边的度假村。但是其实这些对我们来讲其实是很有在地风味跟历史文化传承意义的这些建筑群，是不是有什么机会可以达到一个平衡的保留？一下是一直在讨论跟沟通的。OK， 好的，今天非常谢谢佩书带着我们一块呢到了海岸村去啊，体验一下这种慢慢走、慢慢看、慢慢吃的美好风情。谢谢，谢谢曼玉老师。好的，我们现在听到的这首歌是新宝岛康乐队所演唱的一首客语歌曲《唱四季》，休息一下，第二个小时的幸福号列车，我们一会儿见啦。立春雨水讲人言，太地江村要重现，春风故意抢命多，好米爱苦不易甜。日头烧满不下闲，梦中泪意风松烟，西瓜清甜梦里梦，太粗笨烟。